我从板桥到台东这个距离真的也不是很近，但是每次到茂盛，我都觉得这个团队就是也给我一种很温暖的感觉。对，就不管是这样咨询师还有护理师，其实在这一段过程中，他们也都有给我一些建议，然后让我就是有更多的动力再继续向前。有时候回想起这段奔波路程，其实觉得也是蛮有趣的。然后其实没有想过说距离的问题会让我们想要放弃。其实在现在的医学科技上面，没有什么事是不可能的，你就当作是给你自己的机会，所以就给我更大的信心来尝试做试管这个疗程。那我现在也希望说把这句话也送给大家，真的给自己一个机会，让你自己觉得你这一生可能就没有这个遗憾，就去试看看。那希望下一个未来妈妈就是你们喽。我们在备孕这段时间有尝试过两次的人工受孕，然后因为没有成功，然后就其实心里觉得哎，怎么会好像没有想象中的那么容易。然后后来也有听到朋友说可以尝试试管这一块，那听了他的叙述之后，我就觉得说好，真的可以试试看。他真的也是一个很温暖的人，那也是一个可以跟你互相讨论的一个医生，所以其实在看诊过程中我们也都是蛮放心跟蛮愉悦的。那在这段过程中真的像另一半的体贴跟鼓励真的也是很重要。如果说你的另一半或者是有一方想要放弃的话，这个成果美丽的果实就不会来到你的身边。那当然在这段路程上也许会碰到一些挫折，但是我觉得就当作是一个人生的体验，然后只要能够夫妻两个人可以为同一件事情去努力，不管结果是怎么样，我觉得都是人生中一个蛮好的回忆。